我爸的养子试图找人掰弯我，好继承我爸全部的家产。我原本就不惦记，毕竟我的公司比我爸的大多了。可3番4次的骚扰，我终于怒了，把人按在床上扒了他的裤子，阴恻恻地说：“秦墨，干嘛找别人？你来就行。”秦墨双手死死捂着屁股，回头恶狠狠地冲我叫嚣：“秦玉，你敢？你不怕我告诉爸吗？”我笑了，漫不经心地点了支烟，吸了2口，掐着秦墨的后颈，抬起他的脸，朝他吐了口烟雾，看着他被呛得咳嗽不止，才不紧不慢地开口：“你去啊！你觉得爸知道你做的那些事还会偏袒你吗？”秦墨霎时偃旗息鼓，我坐在他的大腿上，嗤了一声：“怎么没底气？”秦墨趴在我身下没说话，我也不惯着他，一巴掌甩他屁股上：“你死了！说话！”秦墨惊呼出声：“不要打我屁股！那你以后还找人掰弯我吗？”秦墨回头，脸上染上抹不正常的红，语气依旧硬气：“你要不是同性恋，我找多少个也没用。怎么，秦玉，你怕不是已经弯了吧？”我勾起唇角，故意吓他：“是啊，我现在看见个男的就想上，说不定哪天我就爬上你的床，把你弄得全身上下没一块好皮。”我明显感觉到秦墨的身子一僵，想着可能是把人吓到了，算了，一个幼稚鬼，没什么好计较的。我从他身上起来，理了理自己的衣服，诞生到下次不要再做这些无聊的事了。他没看我，哑声说：“我要是继续这么做呢？”我挑了挑眉，这是死猪不怕开水烫，硬要惹怒我。我走过去，抬手朝着他的屁股又试一下。秦墨被我羞辱得满脸通红，转过脸来，怒吼道：“秦玉，梅龙，喊什么？”我弹了弹烟灰，正色道：“秦墨，你要是再惹我，我会用各种工具抽肿你的屁股，你应该不会想试试。”威胁完人，我施施然地开门出去，正好撞见我爸，他一脸疑惑：“你从你弟房间出来干嘛？”我还没说话，秦墨跟个猴一样，唰的一下从床上起来，奔向我爸怀里：“爸爸，哥打我屁股。”我舔了舔后槽牙，还是打轻了，压根不记事。刚说完不要惹我，又来招我。我爸怒了，他护着秦墨，骂我：“你好端端的打他做什么？”懒得解释，我倒手欠。我爸气得不行：“你手欠打你弟弟干嘛？你不会打别人。”我倚靠在墙上：“不合适吧？”“怎么不合适了？”我一脸为难：“那爸，你把裤子脱了让我打。”我爸气得河东狮吼功都出来了：“秦玉，你是不是有病？”我捂着耳朵，老爷子中气挺好，差点没把我震聋。哎，行了，我错了，别喊了。终于从我爸的魔音中活过来，我抬脚往楼下走。他问：“你干嘛去？”我回公司啊。我爸：“你是不是忘了今天是你弟弟的生日？你留下来陪他过个生日。我们一家人已经很久没在一起吃过饭了，昨天早上不还一起吃了面？”我爸沉默了，接着他又生气了：“秦玉，啧，大的小的一个德行，说不过就开始发火。还好我像我妈，不喜欢骂人，只喜欢动手，不然家里3个炮仗，迟早得炸。”我妥协：“行行行，给他过生日。”秦墨在我爸身后朝我得意地挑了下眉，我笑了，看着我爸下楼，凑到他耳边轻声说：“20岁了，大1岁，皮也厚了，以后也不用收着劲打你了。”秦墨气得腮帮子都鼓起来了。我抛了个盒子给他：“知道礼物吗？”“准备了。”我倒也没忘记今天是秦墨的生日，毕竟在他故意给我找事前，每年生日都是我陪他过的，大概是那天的礼物送的挺合他心意的。秦墨已经3天没找人骚扰我了。林雨笑着说：“看来你弟这次是学会听话了。”我不置可否，他会听话，那真是鬼来了。突然有些感慨，秦墨以前明明很乖的，可后来莫名就变了性子，任性顽劣，不听管教。正思考着，一只白皙的手伸到面前，抬眼，一个长相清纯的男生睁着双水汪汪的眼睛，可怜兮兮地看我：“你好，我大冒险输了，可以请你喝杯酒吗？”林雨在旁边幸灾乐祸，刚说他消停了，这会儿又开始作妖了。按照以往，我应该会毫不留情地拒绝，但今天我罕见地接下了这杯酒。林雨嘴巴都合不上：“不是，哥们，你来真的啊？”我勾了勾唇，看着他离开的背影，沈笑：“你没觉得他长得像一个人吗？”林雨看了半天，终于到：“你弟。”他转头上下打量我，目光逐渐鄙夷：“你不会是喜欢你弟吧？”我一噎：“我有病啊，我喜欢他。那你接他的酒干嘛？”我勾了勾唇角：“你没听说吗？最近有留言说我不找对象是因为我和我弟之间不清不楚的。”林雨懵了：“那你还接这杯酒？这不就坐实这留言了？”“所以我决定等会儿把人拖去酒店打一顿，查查是谁在背后造我的谣。总要入虎穴才能得到我想要的东西。”林雨眼神扫视我一番，嗤笑一声：“得了吧，你随便找个侦探一查就知道了。我看你啊，单纯就是为了恶心你弟。好吧，确实，秦墨要是听到这事，估计得气炸了。
明天回去看他炸毛的样子。不出意外，我要走的时候，那人又来了。他捏着100，细声细语：“可以加你一个微信吗？”不得不说，他现在的样子和秦墨之前挺像的，内敛、害羞，但他的眼睛没秦墨那么单纯干净，强凹出来的，看得人心里发笑。我勾住他的肩膀，凑近他，笑得散漫：“我加你微信，你能跟我去酒店吗？”他眼里闪过一抹金光，嘴角不自觉上扬，大概是觉得太明显了，扭捏道：“不行。”我敛了笑意，无情地收回手，俨然一副渣男样。那算了。他急了，立马到我和你去。带着人出酒吧时，我脑子里全是待会儿用什么手段从他嘴里撬话，顶着秦墨这张脸勾引我，不给个教训，指不定哪天他们弄错人，真把秦墨送我床上来。想想那场景，要多血腥有多血腥。刚走出酒吧门，迎面撞上来喝酒的秦墨，他刚要开口刺我，见到我身边跟着的小男生时，愣了一下，抬眸看着我，脸色有些发白：“你们要去哪？”我挑了挑眉，慢吞吞的开口挑衅：“不告诉你。”我以为秦墨会跟我吵，或者冷笑一声，说自己不屑知道，可他很安静，安静的有些诡异。过了会儿，他道：“哼，不打扰你们，我先进去了。”说完，错开我，径直往酒吧走。是错觉吗？秦墨的声音似乎在发颤，可还没等我看清他脸上的表情，他已经消失在人群里了。刚从酒店出来，接到林宇的电话：“你完事没？”这话问的莫名怪异。怎么了？他那边依旧很吵你弟，不知道谁刺激他了，在酒吧买醉呢。我想到他刚才的异常，怪不得今天没呛我，感情是自己遇到事了。你来接他吗？我估摸着他是失恋了，你趁此机会赶紧去嘲笑他一番，机不可失。我说怎么给我打电话呢？不是，我这么缺德的吗？我叹了口气，对电话那头道：“你看着他点，我等会儿就来。要是让他在酒吧出点事，老头子指不定怎么念叨我呢。”我到的时候，秦墨已经醉倒在吧台上，我下意识皱了皱眉，他这是喝了多少？林宇毫不留情地嘲笑：“3杯，刚给你打完电话，一回头人就趴下了。啧，这点酒量还学人买醉？”我一把扛起秦墨，对着林宇道：“我先带他回去了。”秦墨这娇气的性子，刚把他往肩上一扛，他立马哼哼唧唧的嘟囔：“难受。”我没好气，醉酒当然难受。他继续扭动我胃难受，我箍住他的大腿，拍了拍他的屁股：“别乱动，等会儿摔了就不止胃里难受了。回去给你煮蜂蜜水，忍一下。”秦墨似乎是听懂了，没再挣扎。我继续扛着他往外走，没走2步，耳边再次传来秦墨的声音，很小声：“你肩膀硌得我胃疼。”啧，祖宗，行了，抱你可以吧？我将秦墨放下来，弯腰勾住他的腿弯，将人抱在怀里。这下人总算安分了，幸亏这2天老头没在家，不然又得数落我。我抱着秦墨到房间，一进门，灯都没来得及开，秦墨就吐了我一身。我立马有些嫌弃的把他放到床上，看不见路，又太急切想甩开秦墨，一不留神撞到床头柜，吧嗒一声，一个类似瓷器的东西碎了。秦墨吐完，无力的瘫在床上。都这样了，还操心什么东西碎了？怕他不小心踩到，我用被子将他卷起来往里推。没什么，你哥的心碎了，那颗严重洁癖的心，稀碎。我打开灯，准备打扫一下，却在看清眼前的东西时，突然怔住了。满地散落的都是我送给秦墨的东西，甚至我高考后辅导他的试卷都被保存得完好无损。就在这时，秦墨突然喃喃开口：“哥，为什么喜欢一个鸭子都不喜欢我？”秦墨眼睛依旧闭着，刚刚那话像是他醉酒后吐出的心里话。我瞳孔骤缩，太过震惊，呼吸都乱了一瞬。秦墨他竟然喜欢我！那瞬间，一些旧事突然浮现在脑海里。我研一那年，秦墨高考完，跑到学校来找我，刚好我们那天赢了场篮球赛，于是带着他一起去庆祝。中途，我出去抽烟，一名队友也跟了出来。他看着我，问：“阿玉，你一直不谈恋爱，是不是因为你弟啊？你是不是喜欢他？这人是同性恋，对我有好感，时常往我身边凑。如果不是一个对的，估计早让我揍了。”我忍着烦躁，说多少次了，我喜欢女生，还有别对我弟动心思，不然别怪我翻脸。那时，我似乎是看见秦墨了，可眨眼间，那抹身影又消失不见。我一直以为是我的错觉，现在看来那才是根源。从那以后，秦墨一直干涉我交友，对我身边出现的异性极其敏感。后来，他变本加厉，开始删我手机里异性的微信，连我的教授都没能幸免。我被他烦得不行，终于和他闹掰。现在想想，原来秦墨喜欢我早有征兆，可我一直没在意。我回房间抽了好几根烟，思绪混乱，彻夜难眠。
为了避免尴尬，第二天天没亮，我就开车去了公司。不是，你愁啥呢？眉头皱成这样，林雨大咧咧地瘫坐在沙发上，漫不经心地问。我和林雨的情况差不多，他也有一个没有血缘，关系也不好的兄弟。思索再三，我开口，如果你弟喜欢你，你怎么办？林雨没当回事，无所谓的开玩笑，是我就去死，让他一辈子都爱而不得。我真是神经，这种问题居然问这么一个不靠谱的人。我没说话，继续思考该怎么把秦墨那小子拉回正途。面前的桌面被敲响，林雨看着我神情认真，你弟不会喜欢你吧？我的沉默换来了林雨的一声惊呼，不是，他有病吧？他喜欢你为什么找男的掰弯你？这也是我想不通的点。不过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有什么办法能够掐灭秦墨对我的心思。林雨思忖片刻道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假装自己有对象了，把对象带到他面前，他应该会知难而退。不确定有不有效，但可以试一试。我朝林雨抛了串钥匙，你来假扮我对象。林雨是我能找到最合适的人选了，我们经常接触，说日久生情也挺可信。林雨摸着手里的钥匙，不可置信，这是我想要的那台红色法拉利。林雨笑着将钥匙收好，殷切道的嘞，秦老板，我一定好好表现。我在自己的公寓住了几天，周末便带着林雨回家。为了避免秦墨找出漏洞，我还特意解释和别人去酒店是为了试探林雨，然后那天我们解开误会在一起了。我爸听完，神情没什么变化，而秦墨呢，从我宣告林雨身份那一刻开始，表情就有点不对劲，白得吓人。可他什么话都没说，垂着眼，安静的吃饭。我看不清他的神情，只知道他夹菜的手有些抖，看得人心里莫名有些发酸。林雨说好好表现，那真是一点不含糊。我走神这么一会儿，他已经给我包了满满当当一碗虾。我转头看他，他正夹着菜往我唇边送来。亲爱的，吃菜。那矫揉造作的表情我差点没忍住对人。我还没说话，秦墨突然起身，语气冷淡，我吃好了，你们慢慢吃。林雨还在戏里，亲爱的，快吃啊。我终于把视线收了回来，按下他的筷子道，爸还在呢。言外之意，差不多行了，趁着我爸去添饭，我把碗里的虾全夹了回去。洗手了吗？就给我包下。林雨6那天后，我和林雨开始假扮情侣，我也从家里搬到了自己的公寓，而秦墨那边一直没有动静。就在我以为他要放弃时，林雨发了张截图过来，你弟现在企图用钱赶走我，虽然我有点心动，但我是有职业道德的，我全都拒绝了。我点开截图，秦墨给你1000万离开秦域，林雨不要。秦墨2000万，林雨我不会离开他的，你给多少钱都没用。秦墨1个亿，林雨我说了，我和秦玉是真爱，我才不会为了钱离开他。你再这样，我要告诉你哥了。我叹了口气，秦墨怎么就非我不可了？还学起了老套电视剧的招数，幼稚。没过2天，林雨又和我说，秦墨最近2天一直在各种威逼利诱。啧，你弟怕不是从缅北回来的？这手段看得人头皮发麻。我看着手机里那些触目惊心的文字，心渐渐沉了下来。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再放任秦墨疯下去，到时候指不定会出什么事。该找个时间好好和他聊聊了。只是我还没去找秦墨，他倒主动来找我了。按密码锁的时候，身后悄无声息贴上来一个温热的躯体。我刚要反抗，就听那人软软糯糯地喊了声哥哥。我想起下午看到的那些威胁人的文字，刚想把人臭骂一顿，下一秒身子却僵住了，身后的西服被秦墨的眼泪浸湿了。犹豫再三，我叹息一声，打开门，对着身后道，先进来吧。秦墨紧了紧箍住我的手臂，闷闷地嗯了一声。我带着秦墨进屋，他就像个连体婴儿一样，一直黏在我身后。和他说我要脱鞋，让他松手，他却将我抱得更紧，怎么都不放开。我气笑了，你没断奶啊？松手，我要换鞋。他像是没听见一般，自顾自地开口，哥哥，你和林雨分手好不好？我没正面回答，反问，如果我不呢？我一定要和他在一起。你要做什么？秦墨搂着我的手开始发颤，声音也变得有些阴郁，哥哥，我会杀了他。我已经给过他机会了，可他不肯离开你。明明只要他拿钱走人，一切都会按照我想的进行下去。秦墨周身戾气越来越重，我用尽了所有的手段，他都不离开，我没有办法了。哥哥，你要是不和他分手，明天你就只能见到他的尸体。客厅很安静，只能听见指针走动的声音。秦墨贴着我，呼吸很浅。我抬手扯开他的手臂，转身看着他脸上血色在一瞬间褪尽。我不为所动，退后2步，用审视的目光凝着他。尽管心里已经有了答案，我还是问他，秦墨喜欢我，为什么要让别人来勾引我？秦墨张了张嘴，半晌
涩声道：“因为你说喜欢女生，可我那时又惹你生气了，你很讨厌我，所以我想让人掰弯你，然后再花钱让他和你分手，我再在你伤心痛苦之际乘虚而入，这样你就会是我的了。”秦墨目光乞求地看着我哥哥：“你和他分手好不好？我求你，为什么是我？为什么一定要和我在一起？”我的避而不答让秦墨的眼神暗淡下来，但他依旧答复我：“因为这个世界上只有你对我好。我9岁那年听到你和爸的对话，那时我才知道爸收养我是为了给你试药，我们血型，包括身体的各项机能都差不多。你知道后，和他大吵了一架，说我是一个活生生的人，不是物品。我知道爸对我好是因为心里有愧，可你是真的对我好。我原本也想好好当你弟弟的，可我一想到你要是结婚了，你的爱就会分给别人，将来你有了小孩，你给我的爱就会越来越少。我很害怕，除了你，没有人对我好了。如果你给我的爱也变少了，我该怎么办？”秦墨眼眶再度湿润，他吸了吸鼻子，抬眸眼神无助地看向我，说出来的话却威胁性十足：“哥，不要再逼我，不然我也不能保证我会做出什么事来。”听到秦墨这话，我原本是想给他一巴掌的，心思不正还理直气壮，可看到他猩红着一双眼，心口却像是被大石头堵住一般，抬起的手最终也只是轻轻拍了下他的脸。凶什么凶？不同意就要杀人？谁教你这么霸道的？不解气的使了点劲捏他的脸。你是皇帝吗？想杀就杀，眼里还有没有法律了？秦墨垂着眼，闷声闷气道：“可是哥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”我深吸一口气，压下心里的怒意，开始解释我和林雨不是那种关系，原本只是想借此让你知难而退。秦墨没信，他颤声打断：“哥，我不是小孩子，你别想骗我。”抬眸，眼泪一颗颗往下掉，一副可怜的模样。我知道你只是害怕我伤害他，所以哄着我，这招对我没用的。我真是一拳砸在棉花上，气得发笑。我走近2步，扣着他的后颈，将他拉到面前，压着嗓子问：“你想怎样？”秦墨没在第一时间回答，他先是瞅着我的脸色，而后小心翼翼地抬手搂着我的腰，确定我不会再推开他后，将头贴近我心口的位置，轻声说：“哥，当着我的面和他分手，我可以不答应，我有这个权利和实力。如果秦墨硬要作死，我也可以把他关在我澳洲的房子里，让他一辈子都回不来。我可以的。”可当胸前的布料也被他的眼泪浸湿时，我又一次感受到了那股闷疼的窒息感，不强烈，但让人无法忽视。“林雨，我们分手吧。”被我用紧急攻势召回来的林雨满脸疑惑：“你中邪了？”“不是，我们不是装给你弟看的吗？”“听到了，现在可以相信了吧？”我偏头看向开了一条缝的休息室，秦墨慢吞吞地从里面出来。林雨看看我，又看看秦墨，表情一言难尽。他张了张嘴，最后只吐出2个字：“神经。”“是啊，我也觉得神经，不就是哭1、2次吗？又不会死，又不痛，可偏偏我就是见不得。”秦墨那眼泪掉下来，我就什么都原谅了。中午，我刚使唤无所事事的秦墨去买饭，林雨就偷偷摸摸地溜了进来。我随意瞥了一眼，什么时候转行了？林雨摊了下手：“我害怕啊，要是碰上你弟，他对我挖心掏肺怎么办？”说完，他大咧咧地坐在沙发上。我还是不懂，你是不是被他抓住什么把柄了？怎么这么听他的话？我转着打火机，懒到不可以吗？林雨满脸惊恐：“你不会真要和人谈恋爱吧？”作为兄弟，我可提醒你一句，你弟是真有病，最好别招惹，沾了很难脱身的，他会像一条毒蛇一般将你缠死。我顿了顿，问他：“你以前谈过这种？”林雨倏地噤声，半晌，他道：“我在劝你呢，别跟我扯有的没的。”我点了点头，按着打火机，看着腾跃的火苗，说：“我才是真正有病的那个人。我小时候被诊断为一种罕见的遗传病，遗传我妈。那种病不会危及身体健康，但会一点点蚕食人的情感。这也是为什么我爸妈最后离婚，因为我妈到最后失去了对我爸的爱。我的病症比我妈严重，我甚至都没等到遇到喜欢的人，就丧失了爱人的能力。我不懂爱，我爸用尽一切方法也没能让我妈重新爱上他。同样的，他也不爱我了。我妈现在成了一个无悲无喜、心如止水的人。我爸也是怕我会跟我妈一样，所以才收养秦墨，让他成为我的药人。可是没有用。我18岁时就丧失了爱人的能力，研2那年，我几乎丧失了所有的情感。之后我表现出来的感情全都是基于社会认知和既有经验的出来的。我只是觉得这时我该生气，该做出相应的反应，甚至形成了肌肉记忆。可我面对秦墨时永远不同，我对他的情感永远是当下真实的反应。尤其是昨天，看到他哭，我那颗死寂的心突然有了久违的疼痛的感觉。死而复生，经久不灭。林雨沉默地看着我好一会儿，
他才道所以，你和他在一起是为了治病。我无语，你想什么？要是为了治病，那时候医生提出让秦墨成为实验体时，我就不会拒绝。是的，在秦墨9岁时，我爸投资建设研究这类基因病的实验室有了最新的成果。他们在和人类基因相似度最高的黑猩猩身上实验，成功了无数次。只要有临床试验确定无副作用后，就能投入使用。我要真那么想治病，我就不会阻止那场手术。林雨不解，那你是真的喜欢秦墨？我不确定，秦墨确实是最特殊的那个，但我还需要去证实。那你这么顺着他，万一你发现你不喜欢秦墨，照他这性子，你能脱身吗？你有没有想过那时你该怎么办？我挑了挑眉，轻笑一声，想过啊。不过你也说了，秦墨不会放过我，我喜不喜欢他，他都不会松手的。顿了顿，我道，以他的性子，大概会把我关起来，不让我接触任何人。我可以不喜欢他，但我不能喜欢别人。林雨神情严肃，放心，到时候兄弟我一定去救你。我摇摇头，用不着来救我。我要是真走了，秦墨指不定疯成什么样子。看了眼时间，我连忙赶人，你先回去吧，等会儿他看见你在这又要乱想了。明明是赶在秦墨回来前5分钟赶人，我没想到秦墨会跑着回来，刚好和林雨撞上。那一刻，他扬起的嘴角压了下来，脸色瞬间变得很难看，一双眼充满敌意地盯着林雨。我赶紧起身，拉住他的手，眼神示意林雨赶紧走。我拿过秦墨手上的餐盒，和他说跑什么？出事了怎么办？秦墨没有回我，瞪着双眼睛看我，突然凑过来在我身上嗅来嗅去，过了会儿又抬手摸上我的唇瓣，掰开我的嘴，仔细检查。即使什么也没查出来，他仍旧不放心，抓住我的手腕，把我往沙发边带。我任由他牵着。秦墨拉着我坐下，神情严肃地抬手摸上了我的皮带，解开卡扣。眼看事情有些不可控，我连忙按住他的手，喊他秦墨，冷静点，我和他没什么。他抬头看我，没什么，为什么不准我检查？你明明都答应和他分手了，我就出去这么一会儿，你俩又单独在一个办公室里了，我不能检查吗？我握着他的手没松开，秦墨也犟，他扯着我的裤子不放，两相对视。我败下阵来，算了，等会儿不答应，这人说不定又要哭，最后还不是得答应他。秦墨解开我的皮带，脱下我的裤子，仔仔细细检查，被他手触碰过的地方噼里啪啦，似乎有火在烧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哑声催促，别完了，检查完了就让我把裤子穿上。秦墨手顿了下，接着脸疼得一下通红，我不用看都知道发生了什么。我拿开秦墨的手，面上一副气定神闲的模样，其实身体什么反应都藏不住。好在脸皮厚，我刚准备拉链，秦墨这小子猝不及防地抬腿跨坐在我身上，压低声音，尾音勾起哥，我帮你。说着手也不老实地往下摸，我直接打断施法，一把将他掀翻在沙发上，没好气地说，帮什么帮？洗手吃饭。秦墨目光幽怨，不高兴地控诉，为什么你宁愿睡一只鸭子都不愿意让我碰？我在心里叹了口气，我不是说了吗，我没睡。秦墨不信，哥，你嘴里有一句真话吗？现在我说什么秦墨都不信。还好我去的是自家公司，我当即让人把酒店监控调了出来，现在可以信了吗？秦墨看着面前的画面，问我那为什么不碰我。我往后靠了一下，歪着头问他我们是什么关系。一句话把他问得哑口无言。是的，我并没有说过要和他在一起，从始至终我答应的事只有当着他的面和林雨分手。秦墨的脸色白了又白，眼圈通红，嘴唇抖动几下，终究没能说出什么来。我抬手抚上他的脸，温声开口，秦墨，你要明白，无名无分的上床，那是要当炮友的，或者是一夜情，你想要哪种关系？他讨好的蹭着我的手心，我都不要，我想要哥哥完完全全属于我。我摸着他的头，轻声道，那就去洗手吃饭，哥哥喜欢乖小孩。我看着秦墨离去的背影，开了瓶冰水，默默消火。我不能碰秦墨，至少现在不能，我还没有明确我对他的感情。如果在此之前欲比爱先到来，那是一件很可怕的事。我不爱他，但我的身体又被他所吸引，我只要有需求，秦墨一定会答应我。而他很敏感，他可以感知到我不爱他，只是想发泄，只是拿他当一个免费的好用的随叫随到的工具。之后他的内心会更加的千疮百孔，心里也会越来越阴暗。我以前觉得我不可能这么没底线，可当秦墨触碰到我那一刻，我不确定了。一向冷淡的身体第一次有了如此强烈的反应。可如果最后的结论不是爱呢？我仰头盯着天花板，想了想，那就一辈子不谈恋爱，不结婚生子，让他明白，即便我不爱他，
我也不属于其他人。如果秦墨不信，那就随他怎么对我，要绑起来关起来都依他。自从秦墨跑我这闹了一场后，就自觉地搬入了客房。一整个暑假他都待在我的公寓，直到上学前一天，他情绪低落，抱着腿缩在沙发上。我刚把菜端出来，一眼就看见他低垂着脑袋，恹恹地按着遥控器。怎么了？我走过去，秦墨看着我，突然说：“秦玉，我要去上学了。”这1个月，秦墨哥也不叫了，因为林雨喊我秦玉，他吃醋，也跟着喊我的名字。我揉了下他的脑袋，我知道啊，你吃完饭收拾行李，我开车送你去。秦墨的大学就在京市，从我公寓过去大概1个小时的路程。我不懂他在感伤什么，我去找他，甚至能和他吃个中饭。他垂眸，低声道：“我没办法守着你了，哥，你会不会喜欢上别人？”他看着我，目光不加掩饰地注视我。我只要撒谎，他都能知道。没安全感，但秦墨不是这么坐以待毙的人。我摩挲了一下他的耳垂，语气不明：“不是在我手机里装了窃听软件吗？”不够。秦墨眼睛微微睁大：“你怎么知道？”我嗤了一声，我要是随随便便就能让人在我手机里装窃听软件，我也不用在圈子里混了。秦墨无意识地紧了紧拳头，央求道：“哥哥，可以不卸载吗？”秦墨，有事求我了，又这么亲亲热热地叫我，没让你卸载，你刚刚装可怜，是想要我答应你什么无理的要求？他一噎，没想到我这么直白地说出来，半晌才道：“哥，可以给我个名分吗？想当我男朋友？”这1个月，我不断地考察我对秦墨的感情。他为了表现，给我做的煎成巧克力色的鸡蛋，我能面不改色地吃下去。他不洗手给我剥虾，我也不嫌弃他。前天他买了个丑不拉几的袜子，按我以前的作风，指定得让人扔远点。送我袜子那人更是2巴掌，现在那袜子就穿在我脚上。今天还听到员工在背后蛐蛐我，林雨更是毫不留情地耻笑我。我不得不承认，秦墨，他在我心里始终是不一样的存在。而真正意识到我喜欢他是在昨天，我发现他在我手机里装了窃听软件。那一刻，我不是生气，更不想指责，而是觉得他那偷偷摸摸的样子，像一只硕大的仓鼠，探头探脑，特别可爱。我想，我应该是沦陷了。我的视线凝在秦墨的唇上，抬手勾住他的下巴，俯身吻了上去。温热的4片唇瓣粘在一起，我感受到秦墨停滞的呼吸，抬手抚上他的后脑，慢慢加深了这个吻。过了很久，我才停下来，将头埋在他的胸膛，感受他剧烈跳动的心脏，哑声答应好。我分开双膝，跪在秦墨腰侧，指尖点了点秦墨的拉链，勾起唇角，意有所指。还要什么？哥今天一起满足你。秦墨年轻气盛，瞬间激动，眼睛都亮了1个度。要哥抱我？我脸上笑意加深，摸着他的唇瓣，哑着嗓子道：“哼，等会儿哥好好满足你。”番外秦墨上大学后，时常跑回家，就为了那事。秦墨，你是不是对这事有瘾？秦墨耳根一红，将脸埋进枕头里，闷声闷气道：“不是，我只是觉得，只有这种时候，哥才完完全全属于我。”傻子！我将人翻过来，惩罚的将他亲到窒息，才说：“哥什么时候都是完全属于你的。”我和秦墨在一起的事，没有瞒过我爸。我被他叫回去的时候，桌上的烟灰缸里满是烟头。我爸看着我，只问了一个问题：“如果你以后再次犯病不爱他了，他该怎么办？你们不会有孩子的，连最后的链接都没有。”这个问题我早就想过了，和秦墨在一起前我就把所有的可能性都想了一遍。我回答他，我已经去研究院看过了，他们说这种病目前没有复发的可能。爸，即便真的复发了，我也不可能不爱秦墨。从我犯病到好转，他永远是最特殊的那一个。我病得最严重那会儿也依旧没变，我郑重到我不会不爱他的，他是我此生唯一且永远的例外。